欢迎收看我们家新版的古代中国基本陈列。这4个大家都比较熟悉，新石器时代的红山玉龙、玉猪龙、人面鱼纹彩刀牌陶英鼎，这2个都是下来的，一个是中华第一绝汝丁纹青铜爵，一个是嵌绿松石圣面纹铜牌饰。从这儿开始是商代的富好的象牙杯、富好的萧尊、后母心鼎、后母屋鼎，这几个大家比较熟悉。虎石人铜钺、龙行弓、青铜手形器、铜小友、四小母铜方壶、四羊方尊，这就是何尊。这是何尊底部的铭文，也是中国2字最早的出处，宅自中国。这个就是邓仲熹尊，是中国考古博物馆的镇馆之宝，非常的漂亮。圣面纹铜方cung、联合方壶，河南博物院联合方壶，故宫也有一只。这个是山西博物院的镇馆之宝晋衡鸟尊，这个是邯郸博物馆的镇馆之宝红玛瑙带钩。玄体夔纹盘龙盖雷，这个名字可难记了，这片都是战国的了。这里边最著名的就是错金斗虎符，从这开始就是汉代的了。这个是刘邦的皇后吕雉的印玺，错金不上炉，错金不燃炉是我爸的最爱。彩绘焰鱼钢灯，这个文物在很多博物馆都有。错金银圆纹青铜锡尊，这个是我认为西汉青铜器的巅峰之作。东汉的击鼓双长俑，五行出东方立中国，曹魏的白玉杯。花树状金步摇，魏晋南北朝。泥塑佛面像，鎏金银壶，鸭形玻璃柱，司马金龙石雕棺床，白玉菩萨头。唐代的八王净水泥瓷瓷瓶，赤金走龙，三彩骆驼载月俑，鎏金铁射铜龙，镶金上手玛瑙杯，三彩牛角杯，鸳鸯连瓣纹金碗，鎏金飞石纹银盒，鎏金五马衔杯纹银壶，鎏金鹦鹉绝银罐。这4个合下村的名字可难背了。古代石国的彩绘浮雕武士石刻，彩绘散月浮雕，主要天然也有刻花和镜瓶。北宋河南博物院镇馆之宝之一。明代金丝衣裳冠和这4顶凤冠，还有龙袍、白子衣，都出自于明十三陵定陵。这块是清代的翡翠姑姑白菜，蓝玻璃描金花盖罐，粉彩莲花杯，金瓯永固杯，还有这个隋代李敬训的嵌珍珠宝石金项链。宋元明清后，皇朝至此完。怎么样？我们家新版的古代中国基本陈列还不错吧？寿于江海不赠鱼，云开月朗见青山。